这是多么可怕的宿命啊！我竟然不得不去抚养一个幽灵的孩子。这故事还得从2-3天前乌鸦突然聚集的那夜谈起。那天夜里，与往常一样，我正熟睡在家中的卧室里，突然门外传来一声：“晚上好，我是刚搬到股市这边来的。”我骤然惊醒，连忙穿衣赶到门前。怎么没人？正当我疑惑时，发现门旁摆放着一个古朴的盒子，看起来像是有人送来了什么。果然，刚才隔壁的邻居确实有来过。我这么想着，并顺手打开了盒子。呀，是眼珠，这太恶心了。哪怕到了第2天，这怪事带来的阴郁也久久不散。思来想去，我草草收拾，便赶往了公司。水木君，社长找你呢。来到社长室，只见社长满脸愁容的正抽着烟在等我。接下来的事情关系到公司信用问题，希望不要对外泄露。实际上，我们公司的产品混进了幽灵的血。我不禁大吃一惊，以为这只是个玩笑，而社长仿佛早已料到了我的惊讶，并没有多加解释，只是镇定地点起了另一根烟。希望你能去秘密调查一下。从社长室离开后，半信半疑的我便立马动身前往了事发医院。打扰了，我是学业银行的调查员。好的，这就来给您带路。我一边跟着带路的医生，一边在想，幽灵的血，这该不会是真的吧？因为是医学上已经判定了死者了，所以也没有护士在。随即我便推门而入，只见一具骷髅正端坐在病床之上，那毫无疑问是具没有生命体征的尸骸，但他却像正常人一样，正悠然地向我搭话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赶紧逃出了病房。实在是太惊人了。是啊，明明心脏已经停止，体温也和死人一样了，可事实却是什么都不吃也能活着。从现在掌握的信息来看，问题应该是出在供血者的血液上。眼下的当务之急就是尽快去查出那位供血者了。找到了！什么？这位没留下姓名的供血者竟住在我家附近。想起昨夜发生的怪事，不禁让我越发思疑，难道真的是幽灵？我告诫自己别想多了，说不定只是整蛊而已，反正早晚都要去调查，干脆今晚去看看吧。回到家中，我静静地等待着夜幕的降临。这时窗外好像有什么古怪，是鬼火！这团鬼火仿佛拥有生命一般，被发现后立马飞走了。这一连串怪异的事情似乎有着某种联系，想要探明一切的我赶忙追了上去。最后鬼火一溜烟地钻进了一座古室内。请问有人在吗？推开腐败的房门，只见破败的房内正燃着一根蜡烛。令人毛骨悚然的是，这蜡烛竟被插在了一块头骨上。这时，一位长相诡异的妇人从门后走出，热切地招待着我这位初次见面的陌生人。她缓缓端上一盘料理，邀请我食用。屋内灯光昏暗，这时我才看清，原来是一盘青蛙的眼珠。正当我被吓得不轻，抬腿就想逃跑时，却被另一位全身裹满绷带的怪异男性扣住，并蹦出一句令我冷汗直冒的话：“我是这位女幽灵的丈夫，如有得罪，还请见谅。”在意想不到的发展下，我第一次见到的幽灵，虽然由古至今也听到过不少目睹幽灵的传闻，但像我一样能和幽灵交谈5个小时之久的，或许没有别人了。
从这次谈话中，我明白了至今为止人们把幽灵和鬼魂混为一谈是不对的。但幽灵到底是什么呢？关于这个疑问，我希望你能听听接下来的故事。在很久以前，人类尚未诞生之时，幽灵族就已经生活在了这座星球上。正当我们的生活达到最顶峰时，人类这种后门相似的生物不知从哪里开始不断的冒出，简直就像老鼠一样迅速增加，并遍布在了地球各处。渐渐的我们被人类压制，为了躲避狂暴的人类，安分的幽灵族迁移到了森林的深处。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座幽灵之森也不再安全了。不久，幽灵族居住到了洞穴中。为了安全，我们不断地越住越深，仿佛就像人形鼹鼠一般，以蚯蚓和蝼蛄为食。但随着食物慢慢的减少，为了能活下来，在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们便会离开洞穴，出来寻找食物。可不幸的是，我们的族人越来越少，现在只剩下我们夫妻2人了。听完了幽灵族的故事，震惊之余，幽灵之血的真相也逐渐浮现了出来。果然，卖血的是你吧？是的，受生活所迫，我穿上洋服去卖掉了自己的血。作为调查员，我必须向公司报告这件事。幽灵丈夫听后，立马慌张地站了起来，并希望我不要向任何人提起，他们断定只要上报，必然会被人类终结，从而引来幽灵族的灭亡。请饶了我们吧，我已经有3个月的身孕在身了。幽灵丈夫见我犹豫不决，便激动地起身拦住我的去路。那高大的身躯实在令我恐惧。正当我以为要遭遇不测时，在那可怕的面孔上，却只是留下了一颗晶莹的泪珠。这不禁令我动容。思来想去，我承诺在幽灵族的孩子诞生之前，不会跟任何人提起这件事。转眼间过去了8个月，差不多也到了幽灵族的孩子出生的时候了。我打算还是去看看，但还没走到古寺，就扑面而来一股异样的恶臭。已经死了吗？幽灵族夫妇竟全部离开了人世，这可悲的种族啊，就连墓碑都没有留下。再三考虑下，我决定埋葬身体还尚未融化的妻子。但在3天后的夜里，我却隐约听到了一阵婴儿的哭声，这声音越来越大，似乎是牧场那传来的。我壮着胆子循着声音找去，却来到了3天前埋葬的坟墓处。这声音竟是从坟墓里头传来的，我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这埋葬着死亡的土壤里竟爬出了一个婴儿。你从牧场而生，肯定是从已经死亡的身体里出生的，太可怕了。我实在是不敢久留，便拔腿跑回了家。这时，古寺中幽灵族父亲的遗体也稍微有了些动静。多么怪异的事情啊！这黏糊糊的眼珠缓缓流出，最后竟活了过来。而这眼珠或许只是为了守住自己种族最后的希望，凝聚了身为父亲的执念而生的吧。吾儿已经出生了。鬼太郎，快醒醒！这样下去你会活不下去的。背负着幽灵一族的命运，从出生开始就命运多舛的我的孩子啊！
以上的故事出自漫画家水木茂的作品《牧场鬼太郎》。虽然这看似只是一个怪奇故事，但想要真正理解这部作品，就得先从水木老爷子的生平谈起了。水木茂出生于日本鸟取县静冈市，一个以渔业闻名的小镇。这里独特的海岛环境确实影响了老爷子的性格。从小，他便是一个自由散漫的人，爱睡懒觉，对学习毫无兴趣，自然也成了老师和家长眼中的掉队王。但他毫不在意，依旧每天没心没肺地观察自然，和动植物聊天，甚至海浪拍打岩石都能让他看上一整天。对他来说，田野山间里的鱼虫鸟兽都能快乐地生活着，只要顺应自然，便能自在地活下去。然而，命运却没有让他继续这份悠然。随着二战的爆发，21岁的水木茂被强制征兵入营。他那随性自由的性格，注定无法融入严苛的军队体制，不是迟到就是走神，几乎每天都要挨上几耳光。所以，最终作为没有用处的人，被淘汰到了偏远且战事惨烈的东南亚前线。在新不列颠岛的拉包尔上，他不仅是先头部队，还是队伍的最前列。假如双方交战，他便是最先倒下的人肉靶子。在一次次死里逃生后，老爷子的左臂还是不幸地被炸断。换作常人，这无疑是毁灭性的打击，但水木茂想的却是，至少我还活着。伤员身份让他得以被送往后方疗养，也因此遇见了对他产生深刻影响的原住民托莱族。与战场上的冰冷杀戮不同，托莱族人遵循自然生活。虽然军队会嘲笑他们懒惰，说他们不去工作，生命是毫无意义的，但水木茂却被这种纯粹的生活方式深深吸引。后来托莱族人甚至还给了他块土地，并为他取了保罗这个名字，邀请他留下。那一刻，他第一次感受到，原来人类是可以不分种族、不分彼此，用最纯粹的善意相处。然而，随着二战结束，他终究还是被送回了日本，回到那个已然陌生的故乡。1959年，水木茂创作了《牧场鬼太郎》，一个关于最后的幽灵族的故事。那时的日本经济正快速腾飞，社会看似一片繁荣，实则危机四伏。社会越发的功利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也变得冷漠疏离，贫富差距不断扩大，也终将淹没底层的人民。而漫画开篇提到的血液银行也印证着这一动荡，将作为人体一部分的血液进行贩卖的行为，在当时是平民与社会弱者走投无路时的生存手段。而那些被社会抛弃的人，就像幽灵族一样，哪怕曾是这个世界的一部分，却被迫藏身地下，被时代所遗忘。在漫画中，有一幅意味深长的画面，一座被拦腰斩断的高塔，它被称为阿别塔。传说人类曾试图建造一座通天之塔，不料天神震怒，降下雷霆，劈断高塔，让人类的语言相互不通，从此彼此隔阂，各散东西。或许老爷只是想借此告诉我们，如果能抛开身份与种族的界限，放下语言与思想的隔阂，凭借人类这一共识团结在一起，或许我们能重建真正的没有隔阂、没有障碍、没有伤害的明亮之塔。然而，牧场鬼太郎阴暗讽刺的风格并不符合大众市场的口味，在出版方的要求下，牧场二字被去掉，
改成了水木茂儿时的绰号咯咯咯。那个冷漠阴郁的鬼太郎也被塑造成了惩恶扬善的正义英雄。以咯咯咯的鬼太郎重新登上舞台，故事不再纠结幽灵族的挣扎，而是鬼太郎穿梭在妖怪与人类的世界，成为调和沟通的桥梁。或许这正是水木茂内心的某种期盼，即便现实世界充满隔阂与冲突，但在漫画里，我们仍能创造一个相互理解的世界。如今，这个独特的角色也被玩具品牌海洋堂所还原出来。他们推出的主骨是自在自悟的鬼太郎可动人偶，结合日本江户时代自在自悟工艺，并由造型大师竹谷隆之监修，使玩具满足于写实造型之余，也能保持高度可动性。这款2018年的再版还特别调整了肤色、头发与衣服的色调，通过更细致的涂装，让形象更接近漫画原作。它附带的多个可替换配件，不仅能以鬼太郎摆出平静、悠闲以及愤怒的3种神态，还能通过组合不同眼睛配件来实现更为细微的表情变化，甚至连遮住左眼的头发也能拆下，还原鬼太郎用完头发飞针的光头造型。标志性的黄黑相间翎毛背心，在保持造型的同时，提供了极高的可动性，无论是躺卧还是奔跑的姿势都能轻松摆出。而作为鬼太郎父亲的眼球老爹，也能重现坐在鬼太郎头顶或手上的经典场景，再配合由枯木、碎石以及墓碑所组合的小地台，也能搭配出鬼太郎现身牧场的生动场景。但比起这些，更让人感动的是墓碑上尽刻着水木家的文字，这是对漫画的致敬，也是对水木茂的致敬。所以就像这款可动人偶一样，鬼太郎不仅是一个漫画角色，更是水木茂留在世上的精神遗产。正如他在自传中所说，世上存在许多种类的昆虫，我们人类也分很多种，让蜻蜓变成螳螂，或让臭虫变成蚯蚓，那是不可能的。种族自然存在差异，但无需滋生对立，而我们所要做的便是像鬼太郎和水木老爷子那样，放下成见，努力创造一个没有隔阂的世界。最后，这期影片原计划在去年夏季上线，并特意以百物语为灵感，设计了2款独特的地毯作为礼物送给大家。但事情并不总是能按计划进行，项目一再推迟，直到现在才终于完成。说实话，我们也觉得有些遗憾，毕竟它们原本是为去年夏天而生。虽然晚了一些，但这份礼物依然属于你们，而且希望在今年的夏天，这2款地毯仍能陪伴大家，成为适胆纳凉的专属地毯，为炎炎夏夜增添一丝奇妙。这次带来的2款地毯，一款是燃烧蜡烛的异形款式，另一款则是浮世绘风格的场景款式。如果你也想要它，记得关注我们的最新动态，不要错过这次机会。